有腰部那个胀的感觉啊。我看到一座山呢，一个山瀑布那边呢，一个山瀑布鼓起来的一块啊，一个山圆鼓鼓的啊，鼓起来这地方呢，一个山羊啊，站在那个悬崖边上啊。山羊有个同其他动物不一样的，山羊有个本事啊，能够站在悬崖上。但现在风太大了啊，风太大了，那个山羊已经坚持了很久很久了，一动不动，坚持了很久很久，就像那个脚底下有钩子勾住了那个山体勾住了山体啊。连老鹰现在都不敢出动了啊，老鹰也不敢出门，因为老鹰一出门，风一吹的话，老鹰都会掉下来。那个山羊紧紧地站在那边啊，紧紧地站在那边。这个时候山羊看到我了，眼巴巴地看着我，哎呀，我对飞碟说，停一下，稍微停一下子啊，或者离开一下子啊，让那个山羊下来。飞碟知道以后就连忙往边上让了一下，这个羊啊，连忙离开那个地方赶紧转移方向。如果不转移的话它一直站在那边站下去等到那个飞碟再慢慢回来的时候，那个羊已经离开了那个地方，离开了那个地方，好，知道了，知道了，好，知道了好，再见。